杨子到底多有钱？乔欣过生日的时候，随手就是6666的红包，这瞬间把胡一天12.28的红包给比了下去。他去菜市场一趟花1000多块，仅仅两个火龙果就要600块。网友们听完后，眼泪直接从嘴角流出来，这可是很多打工人半个月的生活费。TFBOYS 的队长王俊凯在节目中讲到，杨子的资产比自己多了2倍，听到旁边的秦海璐都非常惊讶。可见小凯也是很羡慕杨子的资产了，投资北京时代众乐，成为二当家之后还全资成立了工作室，小小年纪就有着不俗的野心，后来又创办了永灿传媒，法人和大股东都是他，怪不得杨子这么有钱。这么有实力的杨子最近遇到了守护他的人，肖战的择偶标准从温婉居家变成了互相理解，这与杨子的出现有很大的影响。从小就闯荡在娱乐圈的杨子早早地知道了什么是人情冷暖，将所有的情绪都藏在了大大咧咧的外表之下。由于这样的性格，和杨子合作过的男星最后都变成了哥们，直到在余生请多指教剧组遇见肖战，杨子才显示出小女人的一面，甜蜜蜜地依偎在肖战怀抱中。肖战曾经说过自己是主动型人格，遇到喜欢的会主动追求。之前肖战为了不给自己制造绯闻，都不敢和合作女星过多接触，然而遇到杨子之后，他打破了这个原则，在参加活动时全程照顾杨子，会主动给杨子提裙子递奖杯，坐下时也毫不犹豫地坐在了杨子的身边，和他说着悄悄话。在肖战心中，杨子是第一位，其他人都得等会，第一句新年祝福也要给杨子。对杨子的偏爱不止这些，藏在更多细节里。另外他自身的性格魅力也很招人喜欢，相信大家对杨子非常熟悉了，闯荡娱乐圈这么多年，被大众喜爱着，圈粉无数，无论演技还是表现力都是比较突出的，是专业实力过硬的演员。